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不会抓鱼的阿姨妹。现在大概是早上6点钟左右，我们要准备出去赶海了。看这边的水往上飘，涨得好快哦。这个不知道是在哪谁的豪船那里飘出来的这条鱼竿，我们要把它捡起来，要不然人家开车会碰到。啊，好大条龙啊！慢点，快点，我看看，哇！耶！哦，这里有一条雪扇，好像地龙都经常骑到雪扇啊。我妈来，哎呦，我妈抓起来递给我的，放回柜子里先。哇，又是斑吗？还是斑吗？哇，骨头也超多，哇，骨头也大肚啊！哇，还有生命的，这条石斑，哇，哦，前估計有幾重啊？蛋2斤多重哦，哇，好生猛啊！这个麻烦活吗？放回柜子里先，上次就抓过一条石斑，这次又有一条，好幸运啊！这里有一条小的雪扇，来放了。这条小雪扇好肥哦，这里面它好像吃了一条鱼，硬的里面，是真的。我这里好硬，这里摸得像一条鱼顶到这里来了。这个皮皮虾真的好厉害的，你看它用它的爪子戳到这个红树林的种子这里。上次我就被它戳到一次，好痛的，可以痛很久。这个山麻好大个哦，你看这些小河豚，现在这个季节好多这些小河豚，把它放回去，就算长大了也不能吃哦，河豚是有毒的。哇，骨條先大條哦！骨條咩事嗎？白鱔係咪？哇，有一條白鱔在這裡，哇，好大條哦！哦，還有螃蟹，一下飆出來了。哇，好像藤扇一樣，這條是白鱔吧？這個扇是很善良的，不會咬的。等一下它飆出來了，先把這條扇放回櫃子先，等一下它飆出去了。今天的收穫不錯，又有一條石斑，還有一條白鱔，還有幾條那個褐鱔，還不錯，都是出貨。看這一條黃魚好小哦，大的時候有巴掌這麼大。哇，出貨！這裡又有一條褐鱔，我今天抓了好幾條了。哇，這條粗啊，粗成了紫色的。來放下來。金龍，今天這是出貨啊！這裡又有2個後吧？這是2個後嗎？哇，一個公一個母的，你看它們連在一起，真的是2個哦！你看連在一起的，來看，抓到一起，好神奇這個。剛才我放了那2個後，長這麼大第一次看到2個後的交配。現在我們要回家了。現在我們到家了。剛才收蟹的那個阿伯說要收了我們這條扇100多塊錢一斤，然後我爸不肯賣，說留來自己吃。然後還有這條石斑也是留來自己吃的。
切好啦，一段一段切好，然后准备蒸豆豉。放点洋香豆豉。现在放调料进去，然后再蒸。我煮了10分钟，这条饭差不多可以了，来上锅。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阿姨们的记得点关注哦，拜拜。为了感谢大家对我的支持，我跟我爸爸商量了一下，把我们之前晒好的虾干准备给我哥哥姐姐的全部送给各位网友。这里一部分，还有一部分是上次晒好的，我把这些都分成了50小袋，打算用抽奖的方式送给大家，获奖的朋友可以免费包邮获得1袋虾仁干。开奖方式：关注阿姨妹和转发微头条，开奖时间是6月1号上午10点。打开头条，搜索阿姨妹，关注阿姨妹，转发这条头条。OK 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姨妹，今天我来煎沙蟹了。听说那个沙蟹酱泡起来很好吃，所以今天阿姨妹也过来煎了。快去，好多前面，我带上我的工具先。速度要快，不然它会钻进去的。好啊！哦，你看都钻进去了。前面还有。你看这周围全部都是密密麻麻的。哦，退潮的时候特别多，天气好了，它们都出来了。今天下了一场大暴雨，我还以为没有了呢。然后我等了好久好久，退潮了，然后又出了一点太阳，它才出现的。因为前面还好一大堆。好啊！哇塞！之前老旺姐夫炸过一次椒盐炸沙蟹，脆脆的感觉口感特别好，好极了。然后这次阿姨妹准备做一种不同的方式来制作沙蟹酱。哎呀，我跑的都喘气了，现在。哇，那一片蓝蓝的全都是。他们会自己钻进去的，在洞里面。所以如果我不快点的话，他们就会跑掉，会钻进洞里面。啊，我的盖子都不见了，就顾着抓沙蟹了。这些沙蟹的名字也还有一种也叫做和尚蟹。哦，前面还好多哦。
天哪！在水里会好抓一点。我都捡累了，回去找找我的盒子吧，差不多要爆桶了。这些沙蟹是长不大的啊，只有这么大了。它们好精啊！当我赶上来的时候，它们会分头跑。找找我的盖子了。你看这些都是沙蟹的房子，看这里就有一个了，都是他们制造的房子。有一些应该出去玩了。走，我的盖子在那里。你看这现在还出了好多啊！这种沙蟹吃起来的味道就是口流鱼干，吃了舌头会干好久，就是甘甜的，味道还是不错的。哎呀，我不捡了，你们不用跑了，他们都钻回洞里了。把它盖上，跟好一桶。走，哇，那里好一大堆。这一片都是红树林，红树林的果实是可以吃的吧？红树林的种子可以当做凉茶使用，清热解毒的，也可以煲汤啊、煲凉茶、煲糖水都可以的。这就是渔民老的凉茶，不过这东西比较便宜，市场上也没什么人卖的。这多力量大，你看它要全部都要涌出来了，所以我要按着这个盖子。我现在要回去了，想知道阿玉妹怎么做沙蟹酱的，可以关注下一期视频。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玉妹的记得点个赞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抓鱼的玉妹，今天我又来赶海啦。我们现在要起第一个网笼。这个笼没怎么破啊，然后很窄吧。转过去起第二个网，不知道这个笼有什么。第二个笼没东西啊，就几条小鱼仔，把它放回去。这些小鱼仔就把它放了，它前进。这里是第三个网笼。这里有一条罗非鱼，还有几颗虾很好买。先把那个罗非鱼放回柜子里先。然后这个河豚好大啊，还有命的，把它放回海里。浮起来了，等一下它会游走的。这个笼没怎么破，又把它挂起来了，挂起了2个笼。这里是第几个了？第4个吧。勾不到啊，这个水太深了。勾起来了，勾起来了。哇，这里有一条黑色的什么鱼啊？还是有点大哦，这条鱼。拿起来看一下先。哇，好多小鱼仔啊！等会要把这些小鱼仔放。哇，这里有一条18的，不过硬了，应该是刚死不久的，应该是被搁浅了。昨天是退潮的时候被搁浅了的。不过也还新水的，新鲜的，这个筛子还没有完全变白，都还可以吃的。
你们拿回去。先把螃蟹抓起来，好多小黄鱼啊！那小黄鱼都可以把它放了的。先把这几口虾拿出来先。这条万一哦，好小啊！大的可以有这么大啊！这应该是鱼苗那种。等一下一盘把它放了，把它放了，放这边。这里是最后一个网笼了，我们这海水比较清，然后我们把了6个笼挂起来了。我就是你打下去啊！你加多宝，喂！我妈说是加多宝，加多宝不是饮料吗？因为每个地方的叫法都不一样啊。哇，好大哦，这条鱼哇！啊，把它放出来先。我爸说退潮了，这些鱼都被搁浅了。这些小鱼仔应该是刚游进来的。哇，这条鱼好大！哦，这不是大地鱼吗？怎么叫加多宝呢？问一下我爸了。这条是什么鱼？主嘴，杨家话叫主嘴，但是不知道其他地方叫什么名字，但是我们这里有好几种名字。我妈说是加多宝，然后我爸说是主嘴，然后我觉得这应该是大地鱼。这条鱼应该有2、3斤重。我爸说是大概是70、80块钱1斤，那这条应该是有200多块钱了。我们可以把这些放了，这些都是小鱼仔。现在到码头了。今天虾抓的不多，就8两，还好了。这个矮鱼把这个牛尾打完。牛尾比较小，然后卖20多块钱1斤，卖了36块钱。那些虾是8两，然后卖了10多块钱。现在回到家了，然后之前弄杂把拿去卖一下，那些大一点的就留着自己吃了。安静了。这个阿婆现在怎么了？阿婆现在这里都已经3、2了。我们现在准备煮午饭，然后这条鱼我准备拿来焖，然后这条鱼拿来清蒸。那些嫩杂我都卖了，我爸爸说留这些大鱼留着来自己吃，小的就卖掉。虾也没卖，要是这些虾统一有这么大的就好了。我准备拿来煮茶叶虾，因为我也没有煮过，第一次煮不知道怎么样。值班这里还藏了一条小鱼仔在里面。这个鱼是不是没有内脏的？我贴到这里都没有看到内脏。蒸完了这条鲈鱼，然后就把这条大地鱼再煮一下。我拿来先焖的，先焖，先煎一会儿，然后就放。再煮一会儿。
这个鱼熟了，然后撒点葱，撒点葱再煮一会就可以了。可以上锅啦。煮好了，石斑也煮好了，然后这个沙地鱼也煮好了，然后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小阿姨们谢谢点关注，拜拜，准备开饭啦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姨妹，今天我又跟表姐夫出来赶海了。哎呀，起章鱼安了，上货了，你看，这个就是章鱼。这是第一个章鱼安，就马上上货了。还在这里让它自己爬出来，这次不拿出来了。看它夹了好多贝壳，吸了好多壳进去，让它自出来，因为勾出来的比较难抠，它吸得太紧了，这次让它自爬出来了。哦哟，好厉害哦！哦，好生猛哦，捡不捡？捡啊，捡上去，拿点水。哟，拿点水，拿点水。哇，油啊，油啊油！这是沙章鱼。这几个章鱼都太干净了，都没有证明没有章鱼在这里住过。这种就是住过章鱼的，其他那些连一个泥都没有的那些就是没有住过的。被浪打烂了一个了，多个包费没用了。没用起来了一条，才起一个章鱼。就这一个，这么多章鱼安就起这么一个，条章鱼安，好大，我抽到了。第二条会不会很不错？全部都打乱了，咋整啊？现在？不知道怎么拿得上。对啊，都好乱了。上货了，这里有一个，在这里。来，这个没有吸到螺壳啊，应该是刚才飘走了。就让它自己出来，它准备出来了，你看它自己动身了。那个眼睛看着我，它盯着我，它盯着我，哟，好恐怖哦！哇，它的眼睛都凸出来了，它自己跑出来了，你看它自己跑出来了，哎呦，这个感觉像电影里面的外星人一样，哎呦，一个爪子都这么有劲，哦，它的力气好大啊！哇，这个小的竟然变颜色了，刚才上来的时候是这种浅浅的颜色，它现在变深了，哇，好奇怪哦！哎，它的颜色又变回来了，它刚才那个颜色是黑色的，现在又变回来了。都被打乱了这几条章鱼啊！
别人的船打乱了，泥都没有一点，这些章鱼缸都好干净的，所以这样很难上货。这个要被缠在一起了，把这里刮掉，才从另外一个浮到那里起。400多个章鱼缸，如果起完的话就没有地方放了，所以要把这一排先放，然后再去起第3条。我太小了。放完了。还有指标。好，然后再去起了。现在，哎呀，这个又是乱了，白干活了，白干了，白干了。哎呦，为什么这个小的一直连着这个大的呀？而且它们连在一起，颜色会变深。估计是在传宗接代，哈哈。第3条章鱼缸又上来了一个，这个个头挺大的，看起来。让它自己爬出来，你看它自己慢慢的爬出来了。那2只眼睛始终都是凸出来，然后再爬出来的，应该是观看周围的环境，看一下安不安全，然后再爬出来。又上货了，这里又有一个，哇，这个好大，这个超级大。让它自己爬出来。哦，它自己爬出来了！天哪！哦呦，哦呦，你看它要爬去哪里？哦，张牙舞爪的，有点恐怖，看起来。下面怪兽，这只也爬出来了。哎呦！哇，好神奇哦！哇，真的是第一次看到。我会把它抓上来。这个了。起完了，起完了，还有一半找不到了，找不到就算了吧。就起了4个章鱼，今天的收获很多，还没上次放100个多的。这次是因为那个章鱼缸那个绳子被刮到了，所以就被打乱了，就没有货。好热，买了一点面包过来，吃点面包先，饿了。小馒头，除了这个都是在这里乘凉，休息一下。这一袋都是垃圾，回家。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鱼妹记得点关注我，拜拜。